96年，2胎宝妈被供应商抓到西安享清福的一天。早上带你们沉浸式体验一下重庆酒店的暴风雨 SPA， 就这么水灵灵的被淋了20分钟，感觉整个人都醍醐灌顶。SPA 室出来有个淋浴房，就可以简单洗漱一下。在重庆吃完这最后一餐，我们就准备出发西安啦。这几天一直在吃火锅，所以最后一顿选的是江湖菜。这个鸡爪就是好吃他妈给好吃开门，好吃到家了。一个闪现飞到西安，这是第2天了，姐妹们。昨晚上9点多直接赶到西安，就为了炫一顿羊肉泡馍。我这次去成都这么匆忙，我收拾行李的时候还是带上了老朋友曲世清。最后知道这边老下雨，潮乎乎的，吃的还贼重口。老供应商这几天天天喝美式，脸还肿肿的。我是真的幸好带了他，就现在这脸蛋子，你们谁能看出来我昨天熬了个大夜，还吃了顿夜宵呢？这几天天天火锅烤肉，各种油腻，小肚子还依旧平坦。出来拍照也是嘎嘎出片儿，它确实是好东西，老粉都知道我实打实都快吃了1年了，能让我一直坚持的补可真不多，配料表也贼安全，吃起来也很安心。姐妹要是有肿泡泡的，或者天天犯困没精神的，小头头洗了1天就出油的，跟我坚持1-2个月打卡一定有惊喜哦。就是这家子午张鸡肉夹馍，坐飞机飞西安只为了这一口。的妈也太香了吧！吃完饭我们就来了上次没来的长安12时辰，就那么才子，连逛再看表演差不多半个小时就逛完了。这里边就没啥意思，不推荐大咩。然后我俩就直接去了 SKP， 配了一双秋冬的情侣鞋，还蛮好看的。这把打这个车好香喷喷的。晚上直奔回民街，闲逛的时候路过这个高家大院，里边有皮影戏。我俩就背着8面找9面，没见过什么10面的样，不亏那古代人爱看，是真的挺好看的。我的妈呀，这里也太吓人了！姐们，这不纯纯鬼屋吗？我真是花会谢，我也会谢。时隔几个月又是他家。到西安冰峰得喝上呀！他家的原味泡馍就像那妙蛙种子，吃了妙脆角，进了米奇，妙妙无妙到家了，吃太顶了。我们到大堂不夜城来消消食儿。老公上看我压力有点大，带我来解解压。这有点好笑。我也不知道我做这啥 SPA， 差点给我送走了。消费1000 QD， 现在是1点钟，我们要去吃烤串了。这几天我吃的真是完全胖啊，姐妹们！算了，我想开了，如果没点体重，怎么压住红尘中这颗蠢蠢欲动心？炫吧，叫我可以1日不睡，书可以1日不读，但是饭我不可能1顿不吃。拉出屏幕了，我是这么高一摞。拜拜，明天再见喽。